好，我是秀厨娘。夏天正好是吃西瓜的季节，看一下这个大西瓜，看着就特别的诱人。很多朋友想吃西瓜，但是不会挑西瓜，不知道什么样的西瓜好吃皮儿薄。今天我就与大家分享一下，怎么能够挑到皮儿薄又好吃的西瓜，一起来看看吧。西瓜营养丰富，甜美多汁，是人们夏季消暑解渴必备的美食之一。目前市场上的西瓜品种很多，有麒麟瓜、地雷瓜、黑美人，还有花皮无籽西瓜等等。很多人买西瓜时都喜欢把西瓜抱起来放在耳边，用手拍打西瓜听声音，但是这种方法对于资深吃货用还行，一般年轻人或者是女性朋友听不出什么区别，所以这招对大多数人来说并不实用。其实挑西瓜时不用拿起来拍，只需简单三招就能挑到皮儿薄甘甜又多汁的好西瓜。下面厨娘与大家分享一下60岁老瓜农分享的挑瓜小技巧。第一招，俗语说歪瓜裂枣，这个词其实是个贬义词，意思就是长得不标准的瓜和开裂的枣都是不好吃的。在挑选西瓜的时候，我们不要选歪瓜裂枣，要尽量选大一点圆一点的西瓜。如果有花纹，就要选花纹散布比较均匀整齐的瓜，这样的西瓜水分充足，成熟度比较高，皮儿薄甘甜又多汁。第二招，看瓜蒂、瓜脐和西瓜的着地面颜色。瓜蒂颜色翠绿，则证明西瓜是刚采摘的，比较新鲜。如果瓜蒂已经干枯，则证明西瓜放的时间比较长，已经不新鲜了。我们在挑选西瓜的时候，还要看一下瓜脐的大小。这个方法也适用于很多其他水果，像甜瓜、橙子、柚子等。在挑选有瓜脐类的水果时，我们要选择瓜脐小的，瓜脐越小就越甜。挑西瓜时，如果瓜脐接近于一个小圆点，那么这个西瓜瓜瓤甘甜，多汁脆爽。在挑选西瓜时，还有一个位置很重要，那就是西瓜着地面的颜色。如果贴在地面的那一部分的西瓜皮颜色发黄，就是熟瓜，如果颜色发白或者发青，就是夹生的，不要购买。第三招，掂重量。在挑西瓜时，掌握好上边两个小技巧以后，把个头大小差不多的西瓜抱在手里掂一掂重量，哪个的分量更轻一些就选哪一个。成熟的西瓜瓜瓤水分细腻，组织松弛，重量就要比生瓜轻一些。这是我根据刚才分享的方法挑选的一个西瓜，我们一起打开看一下。先把西瓜对半切开，瓜皮很薄，瓜瓤是红色的，成熟度也很高，瓜瓤里的水分很多。切的时候看一下案板上留了很多的西瓜汁，再把西瓜切成小块，取一块西瓜看一下，西瓜籽的颜色也是黑色的，证明成熟度比较高，这个瓜选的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最后再来尝一下，哇，西瓜特别的甜，特别的新鲜，汁也特别的多。今天分享的挑选西瓜的小妙招您学会了吗？喜欢的朋友点赞、收藏、转发支持一下吧，谢谢大家，明天见。